欸、小姐，我刚有拍到一张你跟火的合照，我觉得不错，你要不要看一下？可以请你们不要再玩火了吗？嘿，小曼，嘿 ，Jason， 嘿嘿，不，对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哎、欸，我真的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差不多，差点，差点烧成烧酒鸡了哈。吃烧酒鸡的男人，活该鸡鸡被火烧。冬天常见的冬令进补食品，泛指一群男人聚餐吃鸡聊是非，是冬天最享受的一个乐趣之一。Web TV.